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阿空的游戏部屋，我是阿空。那么我们这一次呢，要继续来抱抱也会的游戏开发系列。那么我们继续回到 GDevelop， 好，终于要进入到音乐还有音效的部分啦。那我们来看一下该怎么做吧。好，那首先呢，我们要先来新增的是你的场景当中的背景音乐，所以我们可以先回到你的事件表当中。那我们要在场景开始的时候去播放你的背景音乐，所以我们可以添加一下操作。好，那我们要选择的是底下的声音还有音乐。那么这里呢会有很多种播放方式，如果你在你的游戏当中会使用到大量的音乐还有音效，那么我们就可以使用通道来做区分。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管理你在每个通道上面它需要播放哪一些的音乐还有音效。例如说你的背景音乐想要整体调大或调小，你就可以直接去操作通道上面的数值，就可以一并做设定。好，那如果我们没有要使用通道呢，就直接使用底下的播放音乐还有播放声音就可以了。好，那么背景音乐呢，它通常都比较长，所以我们可以使用播放音乐文件。好，那我们就可以选择文件，接着呢，就一样把它复制到你的资料夹当中。那底下呢，我们就可以去设定它是不是要重复播放，以及它的音量还有它的音调都可以去做设定。那么背景音乐呢，它是可以重复播放的，所以我们就把它改成是。那么音量跟音调我们就维持预设值。好，那现在呢，我们的游戏当中就会播放背景音乐了。好，那接着呢，我们就是要来播放音效。那我们要在什么时候播放音效呢？第一个就是在我们发射子弹的时候，所以我们可以在按下 Z 的时候呢，子弹产生之后，我们就可以去播放发射子弹的音效。好，那一样我们可以选择到音乐的部分，那我们可以使用播放声音来去播放我们的音效。好，那这里我就选择这个 shoot。好，然后确定。好，那现在当我们发射的时候呢，就会有这个发射的声音出现了。好，那音量我们可以稍微调小一点，例如80。好，那接着呢，我们要在你的怪物受到伤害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去播放受伤的音效，所以我们可以到底下这里，然后添加操作。好，那一样是使用这个播放声音。好，那我们希望它的音调可以稍微高一点，所以这里我们可以设定为 1.5。那音量我们也稍微调小一点，设定成80。好，然后确定。那这样子呢，就是当你的怪物跟子弹碰到的时候，它就会去播放受伤的声音。好，那接着呢，我们也会希望当你的角色受到伤害的时候呢，也去播放一个声音。所以我们可以在当你的角色碰到怪物的时候，好，我们可以去添加一个新的操作，就是声音，然后呢，播放声音。好，那这里我们可以把它的音量稍微设小一点，60。再设小一点好了，40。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会有一些基础的声音了。那最后呢，当你的怪物被消灭的时候，我们也会希望可以给它一个音效。
好像有点太大声。那这样子呢，我们就会有一个基础的音乐音效了。好，那这里呢，我们先把角色受伤的音效先把它变成0。好，那现在呢，我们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当我们发射子弹的时候，你会发现只有第一只怪物会受到伤害，那后面的怪物呢就不会受到伤害的触发。那么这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我们在做怪物还有子弹的触发的时候呢，我们这里设定的是触发一次，所以它就只会触发一次。那么后面接续的碰撞呢，就不会受到触发。那么接下来该怎么办呢？我们就是要让你的怪物也拥有一定的无敌时间。那么它在无敌时间过后呢，就可以去受到伤害。所以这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触发一次把它删除。好，那我们可以先回到你的场景这里。那你的怪物也需要有一个等待的时间，所以我们可以先点2下。好，然后呢，设定它的数值。那我们这里就可以去设定它的无敌时间。好，那我们就叫做 damage CD， 那它是一个数字。好，那我们可以写上1。好，那么接着呢，我们就是要让你的定时器定时的去扣除它的 CD 时间，所以我们可以在底下新增一个新的事件。那么我们要创建的是一个新的计时器，所以我们可以先到场景开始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去新增一个新的计时器。那么这个计时器呢，就是怪物伤害 CD。 好，那现在呢，我们就启用了一个计时器，就是怪物的伤害 CD。 那接下来呢，我们到底下这里，我们可以设定一下条件。那么这个计时器什么时候会触发呢？就是当你的怪物 CD， 那么它大于等于 0.1 的时候，那么这个意思就是说呢，如果你的怪物伤害的 CD 时间它过了 0.1 秒，那我们就要去扣除每个怪物的 CD 时间。好，那在底下呢，我们就可以去设置一下，每 0.1 秒我们就要重新的记录你的怪物伤害的 CD 时间。好，那同时呢，我们也要去进行怪物的扣除，就是怪物 CD 的扣除。所以你的每一只的怪物，它的这个数值，就是你的 damage CD 就会减去 0.1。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可以去针对你的每一只怪物都去扣除你的 CD 时间。那你的 CD 时间呢，每 0.1 秒会执行一次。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分开的计算每一只怪物它的 CD 时间了。好，那接着呢，我们就是要在你的怪物跟子弹碰到的时候，你要去检查你的怪物是不是在无敌的状态。所以我们可以新增一个条件，那我们选择 Monster， 然后呢，我们找到它的数字变量。那我们要检查它的 CD 时间是不是小于等于0。那么如果它是小于等于0，就代表说呢，它的 CD 时间，它的无敌时间已经结束了，所以确定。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可以把你的怪物如果没有无敌时间，它就会进行一个伤害的处理。那接着呢，我们就是要设定怪物的无敌时间，所以新增一下操作。好，然后我们重新设定一下怪物的无敌时间。好，那我们可以设为1。
那意思就是说呢，它每1秒才能够去进行一个伤害的处理。好，那这样子呢，我们的怪物就会拥有1秒的无敌时间。那等到无敌时间过后呢，它才能够去进行伤害的处理。好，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内容啦。那么如果觉得影片不错的话呢，可以帮忙点个喜欢加留言，也别忘记分享出去，让更多人可以看见哦。最后订阅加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任何最新影片哦。那么如果觉得这个系列不错的话呢，也可以点击超级感谢，我也会超级感谢你哦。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喽，拜拜。